新闻头起身来看到台中的大坑山区，今仔日有一只沙石车落骑要挖的士兵车，去缀到边仔一只修路车，造成车顶一对母仔囝重伤，送病院等咧急救。目前调查，这个沙石车的驾驶周七达是零，敢若是载货载伤重，佮去拄到落雨天，路面上处所造成的事故。 沙石车开到台中大溪山区，经过一段真长的路径弯道时，车身明显骑向正边。当时无在转来并车，当时正边外线车道一台白色修路车伫边啊，因为袂火险，互沙石车底一个共要变去变做废铁。应该是来不及刹车，对，因为他下坡的时候有速度比较快一点，对，他转弯的时候来不及啊，然后整个重心都往外偏这样。在当时在下车道看的时候，就车子已经被变成就是挤成一团这样。 这重大车祸发生伫七10早起9点16分，警消接报，一台对北屯区东山路往市区方向开的沙石车并车，消防局出动10台车，22人来抢救。警方初步研判，造成事故原因甲沙石车载货量相当，落雨路骨有关系。疑似因为一台砂石车载货量过重，行经弯道的时候，因为天雨路滑不慎打滑以后翻覆压到隔壁的自小客车。 所以造成这起事故的发生。沙石车59岁姓苏的司机，经上送病院，周七达是零，简单治疗了，已经出院接受警方调查。抑过修路车内底一对母仔囝43岁，死了查某人救出来时心肺功能停止，到医抢救恢复喘气心跳，肝脏有裂开来出血，边仔骨长期顶，因为19岁姓吴的查甫囡仔有脑出血，头壳骨长期，两个人拢赶紧开刀送交予病房治疗。妈妈是因为欧卡来的，经急救之后有恢复呼吸心跳。 然后检查之后发现是说有肝脏撕裂伤的情形，并合并那个腹内有出血的现象在，加上肺部有肋骨骨折，还有挫伤的情形。那目前的话去做血管栓塞术，然后去做止血的动作。 沙石车是由拖吊车拖入去现场，修路车是被送到交通分队。警方讲，沙石车是毋是有超速、超载，拢正伫调查，希望赶紧把规个事故原因调查清楚。记者综合报道。